他们八个人吃，你一个人吃。今天最后一口。嗯。太爽了。上次吃完烤乳猪啊，万人血书让我搞一只烤全羊吃。你们还记得我之前给你们吃过一次烤全羊吗？来，让我看看有没有老粉儿。今天啊，咱们就搞一只小羊吃吃啊，主打一个你们想看咱们就有。烤全羊出来吧。哦，挺全乎啊，尾巴啥都有呢。哦，谢谢。我刚才到前台路过，大哥说太厉害了，我说啊，我还啥也没干。撸胳膊挽袖子开揍了，我今天自带手套都。现在煎第一口啊。嗯，哇，这太酥了，这里哎，嗯，整个羊啊，身上所有的地方味道都不一样。这个就是烤的时候耷拉下来那块肉，老酥了，老酥肉干一样。你看我最近天天吃这种大肉，又重油重辣，又熬夜直播，你看我脸这个绿光，感觉都快要爆痘了。出门在外啊，大雪地祛痘我必带，上火呀、熬夜长痘呀，我都用它一蘸一涂，特别省事，真到底。干了之后它都不带掉的。那晚上睡觉一点事儿没有。扒的丝丝的，你真的用几回啊，豆就老实了。配合着这个蛋豆印精华，瘪的更干净。就几十块钱，对比我今天这顿饭钱，真的是蚊子肉了。管用大半年，特别值。好了好了，接着吃饭了。哇！哇，太香了！果然吃肉不吃蒜，香味少一半。我看一下，怎么样？感觉怎么样？挺好的。嗯。今天把这一只羊，真喜欢你吗？可以。可以。嗯。他们八个人吃，你一个人吃。是吗？那说八个人。嗯。这就是刚才我还啥也没干就说真厉害的老板。关节的地方好香啊。差点忘了我的辣白菜。哇，这个味儿一下子。老板一直背着手来回走来回走，太厉害了。这个大厨太爽了。我一直觉得在炉子里明火烤出来这种焦焦的羊就可以称之为神级羊，你就得明火。你跟剥洋葱似的，一层一层剥开。你这是什么腰子吗？啊，这个是羊腰子吧？这都有保留。哇，谢谢老板，知道我好这口。那、你都知道啊。大哥说太厉害了，我说啊，我还啥也没干。我一看，嗯，长在肚子里的，而且很对称，那绝对是腰子了。上次这么吃腰子还是上次的时候，上次是那个大烤羊的时候。油的地方是真油，上头也是真上头。你们知道我不怕腻。我就很香，就很香，就香死我！没了。
配羊脖子，羊脖子才好吃呢。对，半斤，看半斤在这儿呢，老哏啾了。好了好了，我这个帮我热一下吧，它热着，我这边也不闲着。加个羊汤，加个面，还记得上次烤全羊最后吃了啥吗？必须搞个面条吃。好嘞，谢谢。哎呦，还给我摆了。好嘞，谢谢。我的面，这是我的隐藏菜单，单点一个羊汤，单点一份面，让它在旁边静置吸汁。嘴的真好吃呀、啊！哦，这肉好多呀！我以为这个地方没啥肉了呢。看，这才是羊蝎子该有的样子。这才是里脊。这是今天的最后一块，这是今天的遗骸。这种羊汤你都是来调味儿的，胡椒粉满满的，我太爱吃胡椒粉了。不一样的香，哈哈。那是爽，就是哇，直接分泌多巴胺那种爽。这个就是舒坦，哇，太爽了，太爽了，那个，哎，在里面一泡，它就是脆中带软。哎呀，稍微吸点汁儿，老绝了，我跟你说。我觉得比小猪好吃，但是贵。上次那个猪是188，这次这个是488。当当，今天最后一口，来最后一口。太爽了，谢谢今天最后一碗羊汤面，谢谢我的烤羊。